还有不到两个月的时间就是大年三十了。虽然呢，咱们觉得还是有点远，可是对于春晚剧组来说，他们早就开始倒计时了。15号，春晚迎来了语言类节目的最终审，一群新老面孔齐聚央视楼下。我们先去探个班，看看今年春晚都有谁。严学晶、冯巩、郭冬临、蔡明。句号。常见的春晚老熟人自然今年也不能落下。意外的是，演员侯勇也上阵，手里还拿着好几身军装，看样子是要本色出演。说相声的于谦也现身了，不过身边却没有见他的老搭档郭德纲。难道谦哥这是要单飞啊？别拍了，别拍了，谢谢啊！这商量一点一下吧啊！要说最神秘的节目，那一定是春晚。参与的演员们全都谨遵封口令，想了解点啥新鲜料还真是不容易。岳云鹏虽然只参加过几次春晚，但是这点经验学的还是挺足的。今年是跟那个改说相声了是吗？今年。你猜吧，别猜，那怎么样啊？效果听说反响特别不错。今天是终审，那就说明三十没问题了，是吧？老资格们顾虑多多，倒是新面孔们还挺热情的。比如说现在镜头前的18岁姑娘关晓彤，就给咱们透了点风。就是一直在排练，也是。跟那个，跟谁搭档啊？跟那个就是。抱歉抱歉，真的来不及。等到马天宇亮相的时候，人又抖了点秘密出来。都是郭老师的，因为我们可能在舞台经验上没有郭老师。那跟郭冬临老师学习到什么？想上春晚，他给你传什么经验？因为平时演戏跟演小品的状态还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跟郭老师我们学了很多精气神的一些东西吧。同时参演《爱情公寓》的娄艺潇也出现在镜头前，而春晚的主持人尼格买提也是如约亮相，没准儿今年语言类节目的串场重任就要交给他了。另外参加语言类节目还有沈腾、马丽、李菁、谢娜两对搭档，参演人数众多，也意味着今年的语言类节目数量爆棚。目前有14个节目参与到除夕夜当天，则会保留10个节目。究竟谁走谁留，导演组的心思还真是不好琢磨啊。新闻在线北京采访报道。